外界一直以来呢，对于新上任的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到底想走怎样的路，从他上任开始的所谓南巡象征改革，再到日前去河北省平山县的西柏坡村参观肯定毛泽东，而纷纷猜测他的执政方向。一起来看看下面的报道。 河北平山县的西柏坡是中共进驻北京执政前的最后一个农村驻地，也是中共夺权的指挥所在地。习近平7月11号下午在参观这个所谓富有政治意涵的西柏坡时，还赞扬了毛泽东当年提出的两个务必。河南省南阳市的一位网友12号在网上对习近平参观西柏坡的讲话留言表示：一不提官员财产，二不提法律面前人人平等了，三不提知法犯法罪加一等。 香港的一位网友也回复了这则报道，他说：“人民需要什么，你们很清楚；贪官不死，讲什么都没用。当今这么多黑暗面，是因为金钱大于法，权力大于法，贪官不死，民无宁日。”在美的中国反政治迫害同盟主席刘英权表示，习近平看到了中共的危机，但由于他不敢采用民主制度这种法宝，所以他一会儿向左看，一会儿向右看，表现前后时居。 习近平呢，现在面临着一些很难解决的国内问题了，就是官员的腐败呀、官僚主义呀、贪污腐败呀、腐化堕落呀，就是已经到了没有办法收拾的地步了。所以呢，他现在搞了一个整风啊，想叫大家洗洗澡、照照镜子。习近平最近的言行与他刚上任立即南巡广东时的动作并不一致。 当时他力推改革，坚持开放，并形容改革开放是决定中国命运的关键一招。但是，习近平已经意识到了危机。去年底，他一上台就强调：“腐败亡党亡国。”今年6月有说：“失去人心将亡党亡国。”香港政治杂志《前哨》6月刊还透露，不久前，习建议取消15大以来的常委不得立案调查的内部规定。文章说。 习近平为了政权的存亡，可能真要打大老虎。这对原政治局常委周永康和贾庆林不是好消息。原国家副主席、政治局常委曾庆红也是高危人选。最近，习近平动作更大，不仅提到党的领导和社会主义政权安全大局的新论调，还从7月1号开始派出45个督导组，分别对各省区市、中央国家机关部委、企业和中央直属金融机构、重点大学等进行督查指导。 正是全党拉开整风的帷幕。大陆自由撰稿人朱欣欣表示，中共几十年的实践证明，一党专政的路是走不通的。中共呢，不彻底的和他的过去的毛泽东所形成的这种专制思维的传统彻底决裂的话，中共本身它不可能彻底的焕发出它的这个活力和新生啊，只能彻底的被历史所抛弃。 如果他坚持这样下去的话，会和毛泽东一样被这个历史所抛弃，成为历史的这个千古罪人。刘英权表示，毛泽东的话不会对那些贪官起任何作用，他们该怎样欺压百姓还怎样欺压百姓，该怎样贪污腐败还怎样贪污腐败。但是如果习近平不进行彻底的政治体制改革，引进民主制度，那么就无法解决中共倒台的根本问题，倒台也是时间快慢而已。